电钻没处放，干活心发慌。水管切一刀，收纳网中王。看好了，选取110毫米厚壁 PVC 管，精准划线。角磨机沿切线高速旋转，利用其物理剪切力和局部高温，像切豆腐一样开出 U 型槽。注意，边缘必须打磨圆润，槽位宽度控制在3.5厘米到4厘米，精准匹配钻机颈部。自攻螺丝直接贯穿管道，在底板形成稳定的悬臂梁结构。不仅仅是工具的归位，更是对生活秩序的尊重。硬核不仅是力量，更是指尖的智慧。